为了在相遇的那天，我们要好好的吃饭，好好的休息，好好的去玩，好好的去爱，去看看世界的风景。到了相遇的那天，跟你说这些年的故事，之后的种种经历，留到再遇见的那一天，再慢慢跟你分享。亲爱的大姑姑，家里到处留有你的痕迹，有画面，有声音。厨房少了乒乒乓乓的声音，少了你忙进忙出的身影。当我们在餐桌上聊天时，你还会不时地跟我们搭话的声音。到现在没有觉得你不在了，但是当道别的日子越靠近，越意识到你只是买了一张去程机票，不会回来了。我们会照顾好自己，照顾好小欧，提醒小姑姑洪雨晴好好的吃饭，好好的睡觉。虽然我们肯定会因为悲伤、太想念而掉眼泪，但我们会努力打起精神，不让你担心。亲爱的妈妈，你已经离开我23天了。你的骤然离去给我们最大的震惊，到现在还是无法接受。虽然心中很不舍，但是我们释怀的是你没有受太久的病痛煎熬，能够如此安详利落的离去。大家都说你命好福气好，或许你是真的受不了在这病床上的日子了啦。也是啦，像你这样热爱旅游插花唱歌的人，现在你也在另一个世界拓展新的生活了吧。妈，在你离开的这段日子，我们所有人用不同的方式在回忆与你相处的点点滴滴。在吃饭的时候就会想到你说便当盒丢着先吃饭，在看电视的时候你也会一起加入话题表达你的想法，在聊天时你常常会聊一聊突然说不跟你们鬼混了，小欧走，我们回家睡觉觉。在锁门时你会盯着我说很晚了，骑车要小心注意安全，然后手上拿着一大袋要给绑住的零食还有你切好的水果要我带回家。常常在我到家后打视讯电话来说快点啦，我被跨领到那口耶，然后对着荧幕喊舅舅舅舅要不要来桃园阿妈家玩玩。冯俊也是一直歪歪头看着阿妈，其实我都知道你想孙除外，也担心我没平安到家。上班时你也会打电话来问今天忙吗，会回家吗，早点回来阿妈家吃饭，我跟阿妈都想你了。偶尔还会目光紧盯着我说哎，我早干干那想大哭你啦，无真水。我都很开心的说，妈妈看麦上身我请求上。妈，家中生活充满了你的影子，真的好想再听到你的声音。没有你的日子，还有人能够像你无条件的爱我宠我吗？27年来，你为了我，用尽全力，全心全意给我满满的爱。我知道你总是默默的支持我，用尽自己的一生所有，母兼父职，就是要为了让我过着无忧无虑宽裕的生活，当个小公主。对不起，我还没能实现愿望，让你看着我穿婚纱，在我的婚礼上唱一首歌。但我相信你在那个世界你一定很自由飞翔，到时候我结婚了你也会飞回来看我的，对吧？虽然你一生短暂，却充满了精彩，拥有好多有情有义的朋友们，互相扶持的敖陶醋，你对亲人的慷慨，对陌生人的友善，对自己的要求，对我的体谅、关怀和疼爱，你的一言一行，
不吝对他人的付出关怀、帮助与温暖。我们会永远记得你留给我们的这份爱与幸福。即使现在你已经不在我身边，仍能感受生活中你留下来的温暖与爱。谢谢你让我们，让身边所有亲近你的人，因为你的爱与关怀而感到幸福快乐。希望你被爱着，我希望你要快乐，我希望我的双手可以为你挡着风。我知道爱会争吵，我知道人会变老，所以那一句爱你一定要大声地说。大业改观，前有法师引导，后有家属护随，恭请起立。苦了，感谢你为我做的一切，我们会把你放在心上，牢牢的记住。我会永远思念你，我们很爱很爱你，我爱你，也会很想很想你。